后照镜超级美，结果出片脸巨大。今天都给我来学上镜显脸小干货妆教。Hello， 朋友们，今天不上班，今天去迪士尼，回我的快乐老家。大家可以看出来，我非常超开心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大家可能看我觉得我脸很小的妆容秘诀哈，你不用修容，你都可以脸小一圈。首先从底妆开始，以眼球垂直画竖线，底妆就只画到这两个竖线的中间，从这里开铺，如果有多余的粉再往外带。在鼻子上，额头的话，这两个点是最高点，一定不要把粉底涂到外面去了。如果涂到外面去了，你就像寿星公。哦天哪，你看我是不是觉得我好像画了眼影？其实我没有画，只是黑眼圈的红血丝有点夸张。第二步就是上我们的高光啦，出去玩我一定会用彩棠的双拼高光，感觉有它超出片，里面的高光膏超级的滋润丝滑，薄涂在脸部凹陷处，比液体更提亮，把脸效果能让妆效更持久。你看已经蓬起来了，这样就可以出门放心玩。再用这个高光粉来定妆，它粉质很细腻，叠加在前面的位置，瞬间脸就蓬起来了。换一个小刷子再提亮下眼头鼻头，五官就更立体了。这套组合全下来，出门就跟带了补光灯一样，怎么拍都很美。并且我感觉用了这个高光之后，我感觉脖子今天怎么这么黑。 No， 上镜第三个显脸小的小秘诀就是眉毛，眉毛要有一点点的眉峰会显得脸小一些，脸又窄了一个度，下一步就是嘴巴，再来把嘴唇画大一点点，就会让你的脸看上去更小。再来一点点 bling bling， 快来 get 雅琪同款小脸。哦，还有一点，朋友们，我发现头发扎着比披着更显脸小，为啥？是因为你披下头发之后，我们的视觉重心会下移，你就会感觉我的下颌这里非常的明显。虽然这个视频是跟大家分享如何让自己的脸显脸小，但是我们都有自己的美，找到我们自己身上的美就 OK。